嗨，你好，我是刘奶爸。上一集呢，我们提到了利用网站来赚钱的六个方法。那这一集呢，我们进入实际的操作，记得看到最后，不要只学一半哦。今天的赞助商是纽约眼镜，所以我们的墨镜哥去拍了非常多的照片。影片的最后，我们会公布3000块的折价券代码。现在我们就开始今天的教学内容。这是刘奶爸关于网络行销和知识变现的频道，记得按赞加订阅，日后才能在左边找到我的影片，否则以后在 YouTube 这个茫茫大海里就找不到我咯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直接拿赞助商的产品来做示范。所谓的多属性商品，就是一个商品有多种不同的颜色或尺寸。假设三个颜色再加上三个尺寸的衣服，就会有3×3等于9种组合。有许多人呢，就会在网站上新增9个商品，这会非常的浪费时间。其实啊，只要新增一个商品就可以了，然后呢，让客户去选择他要的尺寸和颜色，再去结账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是不是有印象，自己在网络上买衣服的时候，你在下单的时候大多是这个样子，对吧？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实际示范一下比较简单的。我拿其中一款 Oliver Peoples 的太阳眼镜来举例。这一款太阳眼镜都是同样款式，但是分成3种不同颜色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来看荧幕画面咯。来，我刚刚讲的案例呢，就是长这样子哈、哦。Oliver Peoples 的太阳眼镜总共有3种颜色，分别为蓝紫色、还有黑色啊，还有这个咖啡茶色哈、哦。那你在上架这个商品的时候啊，我只要上架这一个产品，然后有多张照片，像这边底下还有我的个人照，然后还有其他的单一品项的照片。然后你在购买的时候啊，这边就会有个颜色的属性，它的属性就有茶色、深蓝、黑色。我只要点茶色的时候呢，它这边就会出现茶色的眼镜，而且滑鼠移过的时候它还会放大。然后我如果把它选择深蓝色的时候，这边就会跑出深蓝色的这一只眼镜的照片。那我如果把它选择黑色的时候，这边就会跳出黑色的这一只太阳眼镜的照片。这个就是属性。那这个叫分类，分类我把它分为太阳眼镜。那太阳眼镜可以有很多个品牌啊，所以你还可以再把它分成不同品牌的类别。所以你想想看哦，你又有太阳眼镜这一个产品，然后又有不同的品牌，然后每一个品牌又有不同款式，然后每一个款式可能又有不同的颜色。如果这么多种组合底下，你要把它每一种组合都新增一个产品的话，那你要新增好几十个产品，这样会非常的花时间啊。所以我们必须把颜色啊，甚至不同款式，把它列成属性的选项就可以了。那我这边比较简单，只用颜色来区隔。如果还有款式的话，你还可以再多出一个款式的属性类别下拉选项。然后这个产品的下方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插入影片，像这样子。然后它的照片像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来看这个页面怎么做出来的。首先在后台这边的商品区，你先新增一个商品。好，为了快速示范，我都先输入 text 就好了。然后这是商品的描述区，商品描述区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插入影片或者是插入照片。那你这边就可以按一下新增媒体，然后这边可以按上传，然后选择你的照片，然后上传照片就可以了。上传完照片的时候呢，它自动会列在媒体库的地方。那你看到这个照片都是我们之前就已经上传的，所以我直接选这个媒体库里面的照片给你看就可以了。好，点击，然后就插入商品的照片，这样商品照片就插入进来了。那如果是影片的话呢，好，譬如说我现在去 YouTube 抓一支影片，假设你现在已经把你拍好的商品上传到 YouTube 或者是 Vimeo 的平台。我们现在说第一种，好，譬如说这支影片，那我们直接把上面的网址把它复制起来，然后在你的商品区这边插在空白的地方，直接把网址贴上去就可以了。一旦网址贴上去之后呢，这个影片就会自动出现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到下面的地方，重点来咯。如果这边呢你选择是简单商品的话，代表它没有属性。譬如说我在这边输入原3500块，然后特价原2000块。接下来呢，在简单商品这边我把它点开，这边也是 test 的01，好，01代表简单商品的栏位，等一下我们到前台去观看一下就知道。好，再来呢就是右边的地方，这边有个产品的分类，我把它勾选太阳眼镜。
如果没有这个类别的话呢，你就直接在这边按新增分类，然后输入你的类别名称，再按下新增分类，它就会跳出这个你自己新增的类别。接下来很重要的地方就是商品的图片，还有商品的图库。所谓商品的图片呢，指的就是载入商品页面之后的第一张照片，这叫商品的图片，也就是这一张。我们把它设定一下，然后去选择你的图片，按设定图片，好，这样就跑出来了。它只能设定一张，因为它是主要的照片嘛。那下面的这些呢，就叫做商品的图库，所以你就在下面的地方，商品图库的地方按新增，那它就可以去复选，比如说我选它，然后按住 Ctrl 或 Command 的按钮，再选它，再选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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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总共有六张商品的图库照片，所以就新增到图库。好，所以这个图库的地方呢，它可以有多张，图片的地方呢，它只有一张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按发布，把它发布出去，这样新增商品就完成了。然后我们按一下查看商品， OK， 跑出来了。这时候就会看到你的商品的名称 test， 然后这是原始价格13500，然后这是优惠价格12000块，然后这边加入购物车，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可是呢，我们刚刚讲的属性的地方呢，它并没有出现，所以重点来咯，我们现在要来增加属性的地方。来，我们再回到后台这个新增商品页面来，刚刚就是在这个地方，本来是简单商品改成可变商品，记得把它改成可变商品，然后你再到属性这个地方来新增你要的属性，比如说颜色，那我现在举例嘛，所以我用英文打比较快， color， 然后假设你有三种颜色，比如说黑色 BLA CK black， 然后呢，记得你要用这个中线把它分开，然后红色 RED， 假设我随便新增三种颜色，然后 Blue BLUE， OK， 这时候呢，你要把它勾选用于变化类型，然后按下储存属性。好，这个时候属性新增完毕了，再来我们到变化类型的地方来，然后这边有一个选项，你就把它选择由所有的属性来建立变化的类型，然后按下送出，然后按下确定。好，它就告诉你说三个变化类型已经新增了，因为我们刚刚只有一种属性就是颜色，所以它这边就出现三个产品，就是黑色、红色、蓝色。假设你刚刚那边还有尺寸三种的话，它就会出现3×3九种商品的属性，那这边就会出现九种商品。好，什么叫做三种商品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黑色这是属于一个商品，所以你在这边下拉，这里就可以上传黑色这只眼镜的照片。好，比如说这只是黑色的，然后我就按设定，然后货号你可以输入一下，你可以自己编辑这个货号，比如说我设定01，然后价格假设是20000块好了，那折扣价呢我暂时不打，然后这边有库存的状态，还有它的重量、尺寸，还有它描述等等，比如说01，这是描述。啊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到红色的这一只眼镜，然后上传它的照片。好，假设是茶色好了，我们先举例。好，然后货号是02。然后这个价格是22000块，我们故意把它做出一个区隔。然后接下来第三只眼镜蓝色，好，下拉，然后把它选择照片蓝色这只，然后设定，然后价格呢23000块好了，好，做出个区隔，然后接下来按储存设定好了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再把它按一下更新，然后再到刚刚的前台去看一下会有什么样的变化，我把它按一下重新整理。好，你看它的 color 的属性就已经出现了，下拉的时候呢，就有 black、red、blue。好，按下 black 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像这样跳出黑色的眼镜；按红色的时候呢，就跳出刚刚的茶色眼镜；按下 blue 的时候呢，就会跳出刚刚的蓝色眼镜。而且你会发现它的价格也会跟着变哦。好 ，blue 的时候23000块 ，red 的时候呢是22000块，好 ，black 的时候呢是20000块。所以就是用这个方法，把你的商品新增属性，你就可以只要新增一个商品，然后就让消费者去选择不同的属性、不同的价格，甚至不同的描述内容。好了，这样简不简单？这个就是 WooCommerce 这个免费的购物车系统，它可以帮你的产品新增不同的属性，节省你的时间，不用去上传这么多的品项。学会了吗？如果您对以上相关知识想要获得更多进阶的顾问服务，可以考虑加入我们的 InfoBox CRM 人脉管理的课程。
课程里面呢有详细的网站安装的说明，并且针对您在使用上的问题提供解答，让您彻底学会架站的知识和实际的应用。有任何问题欢迎在下方留言。接下来我们要公告 Oliver Peoples 太阳眼镜的3000元折价券代码，就是2022-1025，也就是我们今天上架影片的日期，在结账的时候输入2022-1025就可以折价3000元，一个款式只有限量一支，如果无法下单就是已经卖光咯。请期待下一集，我们会推出 Porsche 太阳眼镜限量3支优惠给各位观众。对了，杜宅咖啡还剩下一盒，我要寄给上一集有留言的人，感谢您的支持。下一集我们会谈到如何制作专业漂亮的网站，如果您自己做出来的网站很像小学的程度，完全没有设计感，那你绝对不能错过下一集的影片教学。我是刘奶爸，我们下周再见。